子不蜗牛亲一个，没人在干嘛？妈妈看了好高兴。蜗牛在那边呢，这边蜗牛在这里。布姐很爱你啊！哎呦，是拿玩具给你，这是球球，对，球球给你，你看布姐姐很爱你，对不对？没事，姐姐呼呼就好了，轻的。好了好了好了，小可怜，一睡醒就被压到。终于姐姐说对不起了，好吗？好，妈妈看到，妈妈知道，冰冰就好了，好吗？小可怜，没事。来了一只小笨鸟，这个番茄咬一口。